油！奇趣和陶乐比都没来。啊，好帅呀！因为哥哥没有辅助轮也能骑自行车，我也想学自行车。这样的话，啊，家伙，你太厉害了！要不要练一下试试看？嗯。那好，开始了，加油！一、二、一、二、一、二，走喽！再来一遍，一、二、一、二、一、二，走！哎呦，好疼啊！小虎，你没事吧？我不行，我不想骑了。你没事吧？我刚开始的时候也是不行的，后来就每天练。那我再加油试试。加油加油，一定行，一点点一点点，越来越棒，不放弃不泄气，你可以你可以，最后的冲刺。成功了，你太棒了，乔虎。更开心，爬山了，加油了！爬山，爬山，爬山，还要爬。我爬不动了。哎呀，这位小女孩真了不起啊！马上就要到山顶了。那里空气又好，景色又美丽，加油啊！真厉害，琪琪！真开心！喂，跳跳，也跳跳，我不学跳绳啦！啊，想学跳绳，爸爸教你吧。哎，好啊，好啊！加油，加油，一定行！一点点一点点，越来越棒，不放弃不泄气，你可以你可以，最后的冲刺。哈哈，陶乐比成功了，我成功了，真开心。看来大家在暑假里都很努力呀。好，那老师也来。一二一二，你知道你不断努力，你会吗？D, D, dirty. E, E, eight. F, F, fish. A dirty fish. Eight dirty fish. Follow me, follow me. D, D, dirty. E, E, eight. F.F fish, a dirty fish, eight dirty fish. Ha ha! I can say D E F. 数学单元，现在几点钟？现在几点？啊，我也不知道。快，宝宝，我们好像又要迟到了。啊，又要挨批评了。快，
宝宝和 D 宝宝两兄妹是送快递的，就是按照事先约好的时间将货物送到客人手中，可是他们总是迟到，给街坊邻居添了不少麻烦，看起来他们好像还不太会认时钟哦。对不起，下次再也不迟到了。喂，这里是快递公司。九点，知道了，一定准时送到。加油啊！下一份快递是九点吧？是啊，是九点。不知道现在几点了？是啊，现在几点了呢？现在几点？现在几点？你是谁？我是几点先生，我来教你们认时间。现在几点？现在几点？长针指着十二，短针指着九。现在是九点。认时钟时，当长针指着十二的时候，只要看短针指着的数字就行了，所以现在是九点。现在短针指着九。啊，九点了。又迟到了。我肚子饿了。现在几点了？现在几点？现在几点？长针指着十二，短针指着十二。现在是长针和短针重叠了。仔细看的话，短针指着十二，所以十二点。我肚子饿得咕咕叫。我吃饭嘞。接下来要送的是三点，唐先生的家。现在几点？现在几点？长针指着十二，十二，短针指着三，三。现在是三点。三点的货物送来了。哇，正好三点，这可是第一次啊，谢谢。现在几点？现在几点？现在是几点？大家都已经知道了吧？好了，你也一起来唱吧。长针指着十二，十二，短针指着五，五。现在是五点。今天准时把货物送到了，大家好像都很开心啊。大家好像已经会认时钟了，多亏了吉田先生，谢谢你。好了，开饭前大家再一起来唱。现在几点？现在几点？长针指着十二，十二，短针指着六，六。现在是六点。Hello ABC, three doors.洋娃娃就放在我的房间，我们出去玩吧。天渐渐暗了下来，安美美 Nice to meet you。 安明明 Nice to meet you too。 安慧慧 Nice to meet you too。Nice to meet you， 很高兴见到你。How old are you? I'm three. How old are you?
I'm 4. How old are you? 小朋友，这时候美美应该怎么回答呢？嗯，I'm 5. 洋娃娃相互问好，很快就成了好朋友，他们开心地聊起天来。晚会结束了，我的主人来接我了。See you tomorrow. See you. 我也要走了。See you tomorrow. See you. 乔虎。See you tomorrow. See you tomorrow. See you.玩太阳能实验组啊！今天天气真好啊！哎，七，快来看，那是谁？我是太阳宝宝，这是我送给你们的礼物——太阳能实验组。谢谢！哈哈，七，我拿到新玩具了，真开心！咦，乔虎，玩具变颜色了，这里还有你的手指印呢。哎，这是怎么回事呢？我来告诉大家吧，这块太阳能实验板在太阳的照射下会变色，被手指捏住的地方没有照到太阳光，所以还是白色的。哦，我要快点试试。先拿出一张胶片放在实验板上，然后放在太阳光能直射到的地方。实验板开始变色了，看，实验板上出现图案了。啊，真神奇呀！小朋友，玩具里有六张太阳能胶片哦，你还可以在上面画自己喜欢的图案。这个礼物太棒了，小朋友，快点拿起你的神奇画笔，试试看吧。G, green. H, H, hot. I, iron. A green iron. A hot iron. Follow me. G, green. H, hot. I, iron, a green iron, a hot iron. Ha ha, I can say G-H-I. 下次预告。小朋友们，想知道天空为什么会下雨吗？下一次的主题是天空和水，小水滴会带大家进行一次奇特的旅行，让我们一起探索大自然的秘密吧，拜拜。巧虎新发现，婴儿的诞生。咦，那个阿姨的肚子怎么这么大呀？可能阿姨的肚子里有小宝宝了吧？真的是这样吗？哎，我是小护士，今天来带你们去看一看小宝宝是怎样诞生的。好啊好啊。刚才你们看到的阿姨肚子里的小宝宝已经有六个月大了。哎，可惜我看不到小宝宝的样子。不要急，我带你们去医院看看。看，医生正在给妈妈做产前检查，通过 B 超，我们就可以看到小宝宝在妈妈肚子里的情况了。诶，我看到小宝宝了，他好像在睡觉。啊，
小宝宝真可爱呀。看来又有一个小生命诞生了，那么我们一起去看看吧。这是刚出生的小宝宝，小宝宝肚子上有一条长长的带子，是什么呢？这是脐带。现在我要考考大家，你们知道脐带有什么作用吗？一，听妈妈的声音。二，妈妈吃过东西后，营养可以通过脐带输送给小宝宝。三，捆住小宝宝，这样小宝宝就不会从妈妈的肚子里掉出来了。你们知道答案是哪一个吗？我猜是三。答案是二。脐带像一条运输线，小宝宝就是通过脐带和胎盘与母体连接，进行营养和代谢物质的交换。脐带的作用这么大，真神奇呀。我们再去看看出生了一个多月的小宝宝吧。这个妈妈在做什么呢？妈妈正在给小宝宝检查身体。看，这是量头围。现在是给小宝宝称体重。这个小宝宝已经一个多月了，他的体重已经超过了5公斤。哦，小宝宝还是很小啊。是啊。嗯，但是刚出生的小宝宝这么小还不会走路，如果他的尿布湿了怎么告诉妈妈呢？这就是我要考大家的第二个问题，小宝宝怎样告诉妈妈我要换尿布了呢？一，大声的哭。二，告诉妈妈我的尿布湿了。三，打手势。小朋友，你们知道答案是哪一个吗？我知道，答案是一，大声的哭。答对了。刚出生的小宝宝还不会说话，只能用哭或者笑来表达自己的情绪。如果尿布湿了，小宝宝就会大哭，让人给他换尿布。哦，原来是这样啊。是啊，如果小宝宝饿了，他也会哭哦。接下来我要考你们第三个问题了。刚出生的小宝宝没有牙齿，只能喝奶，那么他一天会喝几次奶呢？一，早中晚各喝一次奶。二，白天喝一次奶。三，饿了就会喝奶。小朋友，你们知道答案是哪一个吗？我选三，饿了就会喝奶。答对了。我们每天吃三顿饭，但是刚出生的小宝宝饿了就会喝奶，一般3个小时左右就需要喂一次奶。咦，快看呐，琪琪，小宝宝真可爱呀。我们小时候也是这样的吧。原来小宝宝就是这样一天一天长大的。A, A, apple. B, B, big. B, B, cat. A big apple, a big cat. Follow me, follow me. A, A, apple. B, B, big. C, C, cat. A big apple, a big cat. Ha ha, I can say ABC.轻松识字，大自然的声音。
着了。我是青蛙国的王子，幸运的女孩，今天我带你去参加奇幻之旅吧。嗯？哇！要抓牢啊！嗯，飞起来了，飞起来了，飞得好高啊！嘿嘿嘿，听，这是什么声音？啊，是大风在唱歌。大风唱歌，呼呼呼。听，这又是什么声音？这是小雨在唱歌。小雨唱歌，滴滴答。听，这又是什么声音？是大雨在唱歌。大雨唱歌，哗啦啦。大自然的声音还有很多，我们一起仔细地聆听吧。听，大风的声音，大风唱歌，呼呼呼。听，小雨的声音，小雨唱歌，滴滴答。听，大雨的声音，大雨唱歌，哗啦啦。